今行くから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汉姆和德朗，这款遗落大陆二。今天是8月27日，好，早上10点 ，CBT 有。CBT 就封测啦，封闭测试。来吧，应该是 MMO。昨天就先下载好了。血洗者啊，猎魔者，怎么都是女生啊？哦，这里也可以选男生，可以选男女。然后咒术师。哇，这是什么？哥特萝莉哦。女生好像都这种形象哎。职业12345 6，还蛮多的嘛。哦，圣骑士，敬请期待。好，那选一个你喜欢的职业来玩吧。来玩那个咒术师好了，应该会有一些基本的形象吧，让你去挑一下。果然，声音的话，我设比较小声啊。这个是脸型，这个再戴一个那个眼罩啊、绷带啊，黑色的就变成那个鼻。我们用这个好了。白毛，还可以再调。我这肤色、发型，这是比较细项的啦。捏脸。哎呦，这游戏蛮细节的哦。那我通常不会花时间啦，通常都是稍微弄一下就好了。颜色，我改了它没有反应。我这妆容，眉毛哦，眉毛，重置一下。然后这边有同色。这是位置哦，哦有啊，有点变化，只是颜色你要自己再调一下。然后睫毛、眼线、眼妆，这边还有透明度，我本以为只是一般的比较免洗的MMO。然后刚看了一下我的网页记录，哦，他之前有在帮他打广告，有新闻。然后突然才发现啊，还有另一款浩源，今天也要出了浩源。天哪，我忘记了说，今天比较晚起床一点了，这样今天就会比较赶一点。主要是我妈刚跟我讲说，待会要带她去看医生，她又生病了。就老人家的抵抗力比较弱，然后又喜欢下去跟其他老人讲话、聊天，就被传染了吧？这边怎么用英文的啊？难怪我现在喉咙有点卡卡的，有点小痒，他都生病了，对不对？每天住在一起的家人生病了，你也差不多了。而且我妈还会煮饭啊，做菜啊，所以我应该也中了，只是还没那么严重。他们跳过了，怎么没有中文字幕？考验我们英文能力是不是？
我就玩个15分钟就好，因为还要再去录一下那个浩源呢。浩源我也不知道游戏画面怎么样哎，反正就直接玩就知道了。点击任务栏，好，我昨天进来之前有调一下画质啊，但是这是模拟器安卓版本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有时候它的画质也不会说调好之后就会很清楚这样。这边还在帮我们下载，还蛮大了。我记得这游戏他为什么要问我啊？其实我记得这游戏昨天下载好像也有超过1G 多吧。然后我就觉得很奇怪，哎，这游戏怎么那么大啊？我找不到设定呢，不知道设定选单，哦，这里。我昨天已经改机制啦，我记得啦，就首页可以进来的时候就可以调整，但是我就觉得还是有点糊啊，就模拟器嘛，还有安卓。毕竟有时候 MMO 你要很极致的话，一定要用 PC 版本，就要看那游戏有没有 PC 版本。没有的话，还是会偏糊啊。无知的旅人呀，止步于此吧。暴风军团再次入侵雷星阁。反正我是看起来有点模糊。赤星骑士团将无暇顾及你的安危。字也糊糊的。小声一点。这个应该是单人的世界吧，目前，因为还没看到其他玩家，没有自动哦。有事，我刚才的话语令您受辱，我诚心表达我。佣兵之路，他这个视野是自动视野，他自己去追踪一下。冰霜巨龙，哇！整个湖面都冰了，变成冰块。哦，这边有自动，我刚是点这个主线任务了，因为我们就骑在上面啊，他还有做出骑龙的动作，就骑马的动作吧。略略卡的原因是因为还在下载，我这边还在下载，所以会稍微卡顿一点，没那么流畅。现在时间已经快一点啦，这边会有我的 local 啦，我会放一个浮水印，可能会挡到这个时间，不过我可以跟大家讲，现在是下午一点，很忙啊。想不到啊，应该早点起床的，刚赖床赖了一下。不过没差了，我现在已经晚上，之前5:30都会发布 KOA Four Star， 那最近就没录 KOA Four Star 了，就暂时放掉了，因为它都没有更新了，已经要结束营运了。就少一个旧的游戏需要去搞，这边比较空闲一点点。你应该就是安吉尔骑士引荐的勇士吧？多谢提醒。你已经听说了太多关于你。一定来嗑一颗维他命 C 了，因为我妈都感冒了，我看我也差不多了。嗑一颗维他命 C， 让自己的抵抗力好一点。也不能说抵抗力啊，让自己的养分高一点，好一点。然后待会还大量喝水，煮水喝水，一直喝热开水。就是你发现你有稍微感冒的前兆，就是能补充的赶快补充啊，水分啊，睡眠啊，休息啊。暴风军团的大军虽然被挡在了城门之外。这样会好比较快。哎，我们的坐骑怎么那么丑啊？哦，是一个熊猫。我想说，怎么一个这个奇怪的东西？
原来是熊猫啊。这款给我感觉就比较偏免洗一点。模组算是新的啦。那玩法的话就一般的那种免洗 MMO。比较不像是韩国游戏啊。那应该不是韩国游戏啊。我来看一下那个广告。来看一下西方奇幻 MMORPG。VNG Games 维基游戏代理的。哦，维基游戏代理的。好，职业的话这边说五大职业没错，我刚刚确实是少了一个圣骑士。你们看这种游戏他自己在那边战斗啊，我自己在那边看网页他自己在那边跑。好，为什么要切割杨丞琳呢？找杨丞琳代言哦。为什么要切割杨丞琳？杨丞琳最近又干了什么事啊？舔够吗？我不知道。哎呀，他们也是商人的一种啊，商人无国界啊。就是歌手啦、艺人啦，如果去中国大陆、中国发展啊，对不对？那还是没办法。一定要说一些人家想听的话嘛。我是觉得还好啊，有一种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吧。过去之前你就要知道这件事情了。解锁个人首领挑战，挑战首领可获得稀有装备和技能天赋。因为台湾的市场比较小啊，没有演出机会啊，什么都没有了。不可能天天在过年嘛，对不对？不可能天天都要跨年了。不可能天天都要出唱片，然后跑通告啊，观众会看腻啊，观众会审美疲劳，就像我频道一样啊，有起有落嘛，没有已经落很久了啦，都剩一些老观众吧，老观众可能离开啦，然后就不看啦，因为就腻嘛。因为毕竟我的频道就是专一直在玩手游啊。每天的变化就是玩新手游这样而已。啊，有的人可能就是一阵一阵子嘛，手游也不可能一辈子一直玩啊。所以杨丞琳又干了什么事？又在什么微信啊、微博啊？发了什么讯息？我知道那个以前有一个艺人比较夸张啊，那个他是原住民啊，像天后那一个萧什么的，萧敬腾，对，反正我对他也不熟。他说他是喝着黄河水长大的中国人，不是吗？类似这样的话，我靠，他明明是原住民啊，原住民是在台湾就是那个啊。不是移民过来的啊，不得进入骑士团，不是400年前移民过来的，有各种族各种族，我不知道他什么族啊，不熟。啊，他就是为了要讲一些讨好对方的话，就是讲出那种话，这个就有点夸张了。他是属于比较夸张一点的。哎，打败这个各牙锁定22级。好，广场非常大，这个开阔世界嘛 ，MMO 这个世界非常大，比一边的一般的那种免洗的那种还要大很多。一般免洗就跳跳跳跳跳，然后在一个很像网页的那种世界里面，这样平面的世界上跳来跳去。好，贝氏03应该是有任务吧，完成之后就有翅膀。
好，三分之一。看到其他玩家了吗？这边还是 NPC 啊，他好像是进入副本里面战斗，是不是啊？就不是那种在开放地图打怪，而是说有任务然后就进入打怪的画面。我们是冰系的法师哎、欸，我现在才发现。然后冰龙，我不知道你们用别的职业龙是一样的吗，还是不一样？转起来略卡哦，还在下载。再次提醒一下。好，那时间的关系，我们就试玩到这边。哦，先不要，先不要。这种不是很免洗的话，你可以中断一下。啊，那选翅膀，选一个大天使的羽翼翅膀。好了，我领完翅膀吧。待会要去玩浩远啊，浩远广告也是打很凶啊。好，我的滚轮已经好了，这种是会看你的，毕竟他的模组做的比较精致一点啊，也有捏脸系统嘛，切换镜头，变成第一人称视野。好的，我是哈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